东森集团1990年创立，已逾30年，跨足媒体与零售产业。东森精神在挑战自我，创新突破，只做市场第一，创造企业价值。随着集团事业版图扩张，东森迈向全球化市场、全球化生产、全球化人才。我们立足台湾，接轨全世界。在新北市林口建立多媒体 AI 智慧文创园区及东森集团全球营运总部，规划多功能展演场、商场及总部大楼，楼高179米，加上林口高地总高429米，将成为台湾新的地标。东森全球营运总部未来将是1万人办公的场所。我们海外全球新连锁及直销事业的人才到总部受训，在总部大楼旅馆住宿。我们自然美生技研发中心在此展现产品的实力。未来企业是科技实力竞争。东森总部临近桃园机场与捷运优势，结合林口新创园区产业聚落，打造成亚洲 AI 人才中心。我对于园区的规划，希望这里能成为年轻人潮生活的娱乐中心，满足家庭一日娱乐，还可以带着宠物休闲。妈妈同时做美容。多功能展演场将举办各种文创表演、大型活动，结合东森新闻云、数位媒体、森林之王、国际 IP 与三井、三立共同创建台湾坎城，预计1年吸引1000万以上人潮，带动地区繁荣发展。东森扩张线上线下布局，并购自然美、草莓王和东森宠物云，发展商品、品牌、内容、IP， 建构一站式服务的东森生态供应链。未来东森国际通路将带领台湾的品牌、文创、娱乐、音乐和 IP 迈向全世界。